我们从96年开始做这个中国的这个基层民主，这个碰到的这个最让人难为情的问题是，见了你以后就说这选举什么时候从村，因为我们是做村委会选举，说什么时候村到乡，然后乡什么时候到县。当然这也是温家宝当年在记者招待会上说的。那我们从差不多10年开始做这个中美关系的这个改善和稳定，这个12年下来中美关系越来越差，所以每次碰到人说你这中美关系做的不是越来越差了，那我说那怎么办，那就要不然就不做了。所以之前的时候是改善中美关系，现在呢就到了这个中美怎么不打仗了，因为今天好像大家好多题目就是中美是不是必有一战，还是说如果不打仗的话能做点什么事让中美这个不打仗。那我们第一位发言呢是这个护照基金会的这个会长叫张文蔚，10分钟。谢谢刘亚伟，谢谢大家。不能要这个好。今天想讲美中之间的科技脱钩，所以我这个演讲这个我的发言题目要准确的来说，应该是美中双方能实行科技全面脱钩。从2020年起，美国朝野智库应出了一系列的报告讨论美中竞争问题，其中美中科技脱钩占据极其重要的地位。经过一番大讨论，美国的朝野包括商界、国会、公共舆论、非政府智库和大学，他们都认为在美中科技竞争中只有选择性的脱钩才能够既保护美国又遏制中国。这种共识呢产生了一个关于美中科技脱钩的新概念，叫小院高墙。什么叫小院高墙呢？这是 Small Yard High Fence， 这是由美国智库新美国 New American 研究员 Sam Sachs 于2018年提出。小院指的就是在科技竞争领域由美国政府界定与国家安全相关的特定技术和产业，还有研究领域，像 AI、 量子计算、 5G 和人类科学等等。高墙呢指的是美国划定适当的战略边界以保护美国的核心技术。对小院内的核心技术，美国政府会严密封锁，小院外的高科技领域和其他一般科技领域则对外开放。这个概念后来呢在2020年的11月由美国国会的中国特别工作组发表的长篇报告正式提出。这个报告后来就用美国国会的这个报告叫如何应对中国的挑战，美国的技术竞争新策略。那么根据这些智库的报告，美国方面对美中科技脱钩的理念在以下几个方面已经发生或者是正在发生趋势上的重大变化。第一，从特朗普时代的过于宽泛的科技脱钩大幅缩减到具有战略意义的核心科技和前沿科技。这就是说用小院高墙取代过去的大水漫灌。第二，美国政府要恢复美国企业和学界的科研创新三角，改变已经走弱很久的美国政府投资，加大政府投资力度。拜登在8月签署的关于520几亿的芯片法就是其中一个例子。第三，要从美国与中国单打独斗变成用科技联盟遏制或者应对中国。那么对小院高墙中国是如何反应的呢？今年的1月17日，习近平出席了在北京举行的2022年世界经济论坛会议视频会，
他在发言中专门提到了美国的小院高墙，他说国家之间难免存在矛盾和分歧，但搞你输我赢的零和博弈是无济于事的，任何执意打造小院高墙平行体系都是搞小圈子小集团，都是分裂世界的行径。在他的讲话之后，新华社和一些和人民日报官一些官媒还有一些官方的智能都发表了不少相关的文章。这些文章呢和习近平的讲话反映了三个担忧。第一个担忧是担心美国在关键科技领域与中国脱钩，第二是担心美国在高科技方面和其他西方国家共同联手对付中国，第三个担忧是美国会不断的加码制裁中国企业的黑名单。一言以蔽之，中国担心的是美国以科技联盟遏制中国的科技发展。那么中国又是如何应对的呢？从目前中国的报道来看，中国大致是确定了几个应对的策略。第一，鼓励中国自己的科技自主和创新。目前中国正在快马加鞭的在一些高科技啊前沿领域加大投资，比如说芯片，中国是在半导体的等关键的技术上严重落后于他国，所以呢，从2014年到2030年将投资1500亿美元开发自己的芯片产业。第二，对美国不定期的推出制裁中国的这个黑名单，中国方面呢，他通过反制裁的措施，你制裁我，我就制裁你。第三，是瓦解美方的科技联盟，中国利用西方国家的多元政体企图拉拢其中的一些的国家，试图瓦解美国的科技联盟。那关于这个问题，关于美中全面脱钩的这个可能性，中国的学者严学通认为，这种可能性不是没有。全面脱钩既来自美国，也可能来自中国。他说，小院高墙指的是选择性的脱钩，那就是说呢，对中美合作的关系，这个小院高墙只影响50%，那之外的这一些竞争呢，可能呢，有另外50%，他认为是取决于中国，是否决定与美国全面技术脱钩。如果中国决定与美国全面脱钩，那么中美科技可能就会达到全面脱钩。他还认为，如果呢中国全面实现了所有科技全部自主，这跟美国的科技关系最后也就所剩无几了。所以他就说呢，中美双方只要有一方想要实行脱钩，最后就有可能发生全面脱钩。那值得注意的是，美中两国最近在芯片产业上这个竞争是越来越激烈，大有加剧全面脱钩的这个架势。芯片是美国小院高墙产业当中的龙头产业，美国政府用500多亿的投资鼓励相关企业回美投资，或者呢，在美国建厂，让这个芯片制造业回流，并且同日本、韩国、台湾建立了这个芯片四方联盟，叫做 Chip4， 就试图阻挡中国在芯片业的快速发展。在这个四方联盟中，美国和日本是龙头老大，是领头羊，他们占有科技和新材料的绝对优势。两个国家，美国和日本正在研究新一代的半导体，计划于2025年量产2纳米的芯片。二纳米可能是目前所有芯片里面最高级的，你这个 number 越大，这个就高级程度就越低，数字越小高级程度就越高。而韩国和台湾是芯片的生产大国，他们的在世界的地位几乎占绝对垄断地位。那现在这个情况，这个 Chip4 呢，就有可能这是美国方面的这种一种企图，就是希望这个 Chip4
能够对中国的芯片业形成包围圈。那 BBC 报道，最近一段时间以来，所有美国设备制造商都收到了美国商务部的通知，通知他们不要向中国供应用于14纳米以下的这种芯片的制造设备。还有一些报道说，实际上，有的比较低阶的，比如说一分钟 ，yes sir， 比如说这个去年有一家中国的工厺想要生产28纳米的芯片，这已经是属于比较低阶的，也让美国给搞黄了。台湾是这个台海啊是处于很难非常危险的边缘政治地带，其中台积电占有很重大的地位。关于这个台积电，它的一些非常非常这个非常有非常资格很高的一些科技人员和这个工程师，被中国方面呢用高有两倍或三倍高于中国的这种投这个资金的水平给挖走了，大概有100多名被挖走了。那台积电，一句话，结论，只有选择性脱钩，才能既保护美国，又遏制中国。小要高强呢，就是这个选择性脱钩。好，那芯片大战呢，越演越烈，要想完全脱钩，似乎不可能。只有战争才能阻止这个不脱钩的可能。谢谢大家。谢谢张爱梅的这个发言啊。最后的结论好像有点，只有战争才能防止脱钩，不知道这个完全脱钩，防止完全脱钩，要打一仗才能防止完全脱钩，好像有点问题。没关系，我们一会儿讨论。